一飞，一飞，醒醒！一飞，一飞，一飞，醒醒！一飞，是我，是我，是我。你怎么这样，塔拉？我没有你这种不负责任的爸。你爸不是来救你了吗？一飞，他说的对，我确实没有资格做他爸。杜晨呢？杜晨呢？你竟然敢丢下我自己跑！算你小子命大，这次算你赌对了。我们走。等一下，铁皮轮胎，跟我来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蛋你也拿了，人也救了，我们的任务基本上完成了。但我还有一笔账要算。你们要走的可以先走。我们谈的条件是要安全回去。我死了3个徒弟，能安全回去吗？柳晨，带他们先走。你来这里除了救你儿子，就是为了这个吧？把蜘蛛蛋放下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放下？怎么可能？我知道你想进行研究，但是你不能把他们带出去，我们都还没准备好。万一出了问题，会出大事的。你那2个同学又不是我害死的，是你自己非要坚持。我在你身上投了那么多钱，现在想放弃，晚了。救我！杜岩，快救我儿子！他死了。一飞，你没事吧？我不知道。杜岩，把我儿子那份也算上，我再给你加2倍的钱。小兰，不要啊！怎么办？杜岩，一飞，快走，走啊！位子大了，快想办法！
说怎么办？我是你大哥，有我罩着你，一定要全离开这儿。哎，不要啊！快走，快走啊！走！李飞，来，我背你走。春梅，快！走。不要啊！春梅，我喜欢你。走，走啊！走！爸，你把我放起来，我可以自己跑。往那边跑，那边能回到船上吗？先安全出去再说吧。走，你们先走，我断后。快，一飞！别跑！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我爸还没上来呢。起开！不许用枪指着我爸，是他救了你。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是你害死了我儿子。他那种人就应该死。一飞，闭嘴！把这颗蜘蛛弹扔掉！我儿子死了，我的公司快要倒闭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我要靠这颗蜘蛛弹东山再起。你也看到了，这种蜘蛛有多危险，如果带回去了，只会害人害己。当年为了你的研究，你知道我从这座岛上抓了多少蜘蛛吗？可是5年下来，你连屁都没弄出来一个，还死了2个人。不仅拖垮了我的公司，还让华创科技乘虚而入，甚至还派了一个人进到我的公司。方晴，
你以为你换了个名字，我就不知道你是谁了吗？不用看，她就是华创科技的大小姐郑曼。我是故意让她跟来的，算她命大，没被蜘蛛咬死。我告诉你，我不仅要把蜘蛛蛋带回去，你也要跟我一起回去做研究。是你发起了这个项目，你要负责到底。你来这里也是为了蜘蛛吗？以前是，现在不是。骗谁呢？看看这座岛，白色垃圾全都被蜘蛛消化掉了。你爹会不跟我抢？我的实验室关闭，很大一部分就是他的功劳。他和他爹为了搞垮我的公司，故意告发我说，在做实验的时候死了2个研究员。我来这里是为了江哲。我明白了，也难怪，目前也只有江哲能够继续这项研究。杜岩，我们回去。你们能不能别吵了？能不能让我哥休息会儿？现在天已经黑了，又没有船，我们怎么回去啊？杜岩，别忘了我付了你多少钱，听我的，现在就走。我独眼拿了钱就肯定完成任务，但是你也别太嚣张。我死了那么多徒弟，你要给我加钱。如果你现在能回去，我再给你加3倍的钱。我答应过他们，不能让他们白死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和我们来的位置刚好相反，如果我们走路，至少需要1天的时间。那现在怎么办？这周围有一个废弃的造船厂，我去看看还有没有船能用，然后坐船直接从这里出发回去。明天出发，我和小妹，我们去找船。以后没我的允许，不准再离家出走。要不是你欠了一屁股债，连房租都交不起，我会住在外面，我会认识渣男杜晨，会被他的花言巧语骗吗？要不是因为你，会跟他一起来这座岛旅游吗？住嘴！我偏要说，都怪你，要不是你自己犯了错，连个责任都承担不起。如果当初你没有和我妈那个，会有我吗？你倒好，跟个没事人似的。你知道我妈把我养大有多不容易吗？那她为什么把你丢给我，然后消失的连个人影都找不到？她还来找你，看你过得还不如她，难道你有钱帮她化疗啊？不如她，你吃的、穿的、用的、上学用的钱，哪个不是我挣的？化疗？什么化疗？算了，反正我妈都已经过世了，告诉你也没什么。她得了癌症，然后就去世了。你说什么？她怎么不告诉我？你不用假装伤心，她有男朋友，不需要你操心。我错了，你说的对，我不是一个负责任的父亲，我欠你一句对不起，也欠你妈一句对不起。行了行了，一个大男人跟个娘们儿似的，看到你这个样子我就烦。你
慢慢上神吧。虽然目睹了这座岛的变化，目睹了你的研究成果，也知道这个研究成功会有多大的市场，但是我现在真的不是为了蜘蛛来的，请你相信我。等安全出去之后再说吧。怎么样？找到一艘船，在离这里不远的废弃码头，马上出发。不行。夜间航线不明，今晚大家在这儿休息，明天天亮出发。这个混蛋！一菲，一菲，醒醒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杜元胜跑了，他把蜘蛛引来了。他难道不知道我们在里面吗？这3声枪响，不知道会引来多少蜘蛛。这个混蛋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一切都是我引起的，我从一开始就是错的，我来负这个责任。爸，这不是你的错，我们都有错，都应该负这个责任。大家不要争了，赶紧想办法离开这里。大家跟我来。一飞方晴，到我身后。
蜘蛛蛋给我！你说什么？是谁拿了我的蜘蛛蛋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我手三下，马上给我，否则我就开枪！让开！哥，没事吧？1、2、3。在我这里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想把它用掉的。放进去。还说不是为了蜘蛛？臭之生！喂，让他们走，别管我，走！快走！走！走啊！快走！江哲，我把蜘蛛蛋调包不是为了拿回去。我知道，如果你要拿，你在蜘蛛洞里就拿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说这个？前面就是船，上了船我们就安全了。快！放下。铁皮，兄弟们。